在整个国庆期间呢，其实我们推的这次的这个摄影微游就比较热门。那么我们在10月1号的早上啊，迎接第一缕的这个上海的这个阳光的这个产品，我们也就上架了大概1天吧，啊，全部都销售完了。我今天买了一个华为的抗响10亿。我今天买了一款空调，想换一款比较有特色的，比如说现在新推出的一些空调。现在因为出不去了嘛，所以也知道市内也有个这个免税店，然后我正好又在这个期限里面，所以我就过来看一看，买一买，囤一囤货吧。